另外来看到的是，在彰化各大景点在今天也是挤满人潮，像是花坛、虎山岩、金针花海，截至下午4点为止就涌进了3000人入园参观。台湾记者实际在现场观察发现，台湾连续几天零确诊之后，民众对于防疫似乎开始松懈了，不但逛街排队购物都没有保持社交安全距离，甚至有人连口罩都不戴了。而在云林西螺果菜市场，还有位阿伯买菜的时候没有戴口罩，刚好碰到正在视察的云林县长张立善，亲自掏出口罩要给他哦，没有想到阿伯竟然还说我不怕死。满山遍野的金针花海，3万株同时绽放，就像一座黄金山，闪闪发亮。民众前往赏花，怎么拍怎么美，但似乎忘了社交距离，排队上山人挤人，甚至就连口罩也忘了戴。口罩戴起来，为了自己自身的安全。一旁摊商喊口号提醒民众戴口罩，还出动空拍机拉布条，要求保持社交距离。花坛虎山岩金针花海人气超夯，一个上午上千人入园参观，车潮绵延上百公尺。截至下午4点，入园人数超过3000人。园方依照规定分流控管，这步道差不多80公尺，那我们一批差不多放了20个人，把它分流，差不多1.5米的距离。镜头转到鹿港天后宫。被列为警示区很管用，民众预期心里不敢来，人潮比起例假日还要少，游客稀稀落落，摊商大叹生意难做。人潮少蛮多的，大概大家都影响，大概至少有少到6-7成都有。在田尾花园公路，康乃馨盛开，人潮也不多，民众似乎很放心。买花拍照时，更多人没戴口罩。另外，在云林西螺果菜市场，大家早安。县长张立善一早带领市府团队前往市场进行防疫宣导，发现阿伯买菜没戴口罩，张立善主动拿出口罩要他戴上。我唔怕管，我唔惊死嘅，我靠，那你唔管嘛，招工啊！五一连假第一天，在台中古关、武陵、福寿山等知名景点，车流顺畅，高山农场控管人数不会人挤人。即日台湾防疫连续零确诊，民众出游防疫工作还是不能松懈。记者综报报道。